见娘们可不像好人呐。最近老公又不老实了，今天整整他，看他能上当吗？啥情况？老公，吃饭了。玩完呢。哇，这做的什么呀？这是？做的牛窝骨。哇，这个看着就有食欲。来，我给你弄点这牛窝骨的，这个瘦的，瘦，你适合吃瘦的，太肥。哎呦，就知道你会自私。哎呦我去！这个，哎呦我的妈！炖蛋。吃吧，吃到最后你就知道了。我没脸了。这是怎么这么了？哎，哪有？